万般皆有命，半点可不由人呐！你别净拿着孩子们撒气。孩子，别哭了，他这挨老眼里也晒着，来到阴凉地儿来吧，我给你擦擦啊。哎呦，别哭了，我给你块糖吃。娘子，你自己留着卖吧啊，一块糖罢了。可别再哭了，看哭炸了肺子啊！得了，你别嚎丧了。你妈还没咽气呢。娘子，怎么了？别哭啊！我帮大家请来唱一段。高大爷，快起来跟我玩。你敢去玩？快来，帮我搬东西，我好做活。头发还没遮呢，快给我起来吧。瞧你还像话。叫我起，我就起。尊生娘子，你别生气。刘达，哎，等等，不要急，等你封大爷穿上大褂。哎呀，你给我，哎，四嫂，要说小妞子可真招人疼，难怪他封大爷成天逗着他玩呢，还招人疼呢，成天的贪玩。啊，那小孩子可哪有不贪玩的呀？你走道眼睛不瞧着地，摔了东西，看我不揍你！你怎么不说哥哥呢？他一打听，早就溜出去了，什么也不管。你等着，他捡不回来东西，看我不揍扁了他才怪呢！四嫂，人家二嘎子连那么大一片儿都出去捡煤糊去了，他要真捡不着什么，可也别净拿孩子撒气啊！就是，爸爸干脆就不回来，净拿母吗？你别提他，他回来。我不跟他拼了，我改姓儿。刁四嫂，可别去。你这话可叫我听得伤心啊！我难道不想干点正经的吗？背实惠。四嫂子，哎，这人要是一倒了霉呀，就别提了。你怎么又来了？他就是这么个脾气，叫人可有什么法子？好在都是老街坊了，这要是碰你们生人，还不得叫人笑话死吗？谁还笑话谁呀？他总比我们那口子强啊！他不就是心眼上有点毛病吗？我们那口子倒没毛病。就是不好好的干，蹬不着钱吧，他泡蘑菇；蹬着钱了吧，他能一下子给喝了酒。四嫂子，您可别说我有毛病。您瞅瞅咱们这儿，啊，臭沟臭水，臭人臭地，臭鞋臭袜子，您可叫我怎么办呢？哪儿有咱们的份儿啊？想当初在戏园唱玩意儿挣洋钱，欢欢喜喜天天赛过年。刘贼，哎，有一天呐，是沟不臭水又清，民安国泰享太平，呱唧唧呱唧呱唧唧呱。你先吃点东西吧。王大妹，哎，四嫂子，哎，你给我照应着点儿，我得上市去了。
那街上全是泥，你怎么摆摊子啊？我瞧得起呀、啊，不去吃什么呀？一阴天啊，我心里就堵上个大疙瘩。今儿个不至于再下了吧？早看东南，晚看西北。娘子，你去瞧瞧那东边的天儿怎么样了？我瞧瞧去。哟，可有块带根的黑云彩？有是吗？啊，这要是一连阴天啊，就得瞪着眼挨饿呀。嗯。妈，我跟娘子咱们去。你干嘛去？我跟娘子咱们去拍卖小梨园了去。妈，大妈，你看这孩子，就爱个小金鱼儿。妈，柚子，咱不去。金鱼儿啊，等你爸回来给你买啊。不，爸爸没钱，我不叫爸爸买。嗯。娘子大妈，哎，我帮您看着摊子，等卖鱼的徐六过来，我看看。柚子，你好好在家等着。等娘大们赚了钱回来给你买小金鱼儿啊！刚才不是还摔了个跤吗？不，娘大们也没钱，我不叫娘大们买，我就看看。喂，别看摔沟里去啊！哎，娘大们，我跟您一块儿跟着去，我摔不了。溜达溜达，咱们不去，看掉沟里头啊！刘队，你不是要看小金鱼吗？那会儿卖鱼的徐六啊，准打咱门口过，咱俩一块儿看，咱给他看足了啊！嗯。哎嘿，你瞅这喇叭花，哎，它单长在这儿，哎，咱把它盘上去，哎，找点麻绳来。哎，我说疯子啊，你媳妇儿可真不容易啊，咱们街坊邻居的住了这么多年了，你看她风风雨雨的，哪天不出去奔呐？哎，赚点钱，甭说你，还惦记着这个那个的，你怎么就不？风大爷，风大爷，您怎么了？咱盘花啊。哦，对，咱盘花，盘花，咱们让他明年啊开的满架子都是花啊。那，赵大爷，您回来了。赵大爷。那刚好点儿，可千万别着急。不着急，我这一人一口的，怎么都好办呢。给。哟，瞧瞧喂，病病歪歪的就别做饭了，还热乎着呢。窝头啊。哟，你还想吃山珍海味啊？我哪儿给你逃回去？人家怕凉了，一直在锅里腾着。是啊，老婆，你少搭茬，干你的活吧啊！那我就谢谢了啊！吃你的吧。哎，哎呦，我说姑娘，哎，有开水不？给来点喝。我给您存。哎，不读了，铁不马。哎，妈，水可就剩一点了。妈，我来这接。歇着吧，你就行了。哎，掉沟了去。王大妈，我打水去，咱捅着。哎呦，可说谁去帮帮他呀？疯子腿脚不利索，别看那个滑到沟里去。我看还是我去吧。哪里使不得呢？王大爷，您可不能去，您正发着样子呢。你疯子一个人怎么能成呢？二春啊，你去。二妹妹可不能去，耽误了活，人家贵上可不答应。要不去？牛子，儿你去吧。哎，好歹是俩人，有点神，慢慢的走。牛子，牛子神啊！是了，赵大爷。哎，风大爷，咱俩抬那个满满的一头。哎，甭介，先抬半头，多了抬不动。要是俩人都滑到沟里去。是了，赵大爷。哎，不要说我无能，打水扫地我还行。快点，快点，慢着点啊！我们俩慢着点啊！慢着啊！大哥，您该找个先生瞧瞧吧。这一晃俩多月没活干了，哪儿还有钱找先生瞧啊？我这病啊，是年年照例，还老是挨这个时候。越赶上下个雨，房倒屋塌，有活干的时候，他越发要。这一躺下边，
那帮当头的更有的说辞喽。嗯，说您软的都跟棉花似的了，还能派给您活干了？这不是没法。说今儿个一大早赶到城里去瞧瞧，心里寻思着，也许能找上一两个短工活干干。嗯，哎，可城里那帮头，您猜怎么说？怎么说呀？说你们龙须沟那块臭地方啊，还能有好手艺？甭说没活，就是有活也轮不上你们。哎，感情连手艺都不济喽。您说这叫什么年月？不怪大伙都盼着把我早点进关去。大哥，你怎么不怕让人给逮起呀？我怕什么？反正是活不了喽。二春啊，水开了，快点给你赵大爷端过去，让他喝两口，上屋里躺躺去。哎呦，好姑娘，劳驾来。不劳驾。赵大爷，哎，到药王庙烧古香吧，灵着呢，省得叫药子文老跟着。蚊子叮了才发药子呢，你看看咱们这。